西特，大家好。阅读灯异音首先我补充一点，很多车友它的阅读灯被拆过了，其实车友都不知道，这一边造成松动这边造成松动的结果会有异音，但是这一台是演示它没有松动。还有各位看一下，这边的厚度比较厚，它是属于照热驾驶这一边。我曾经有看过来的车友他被安装回去的时候是反方向的，所以反方向会造成更严重的异音现在看到的是正常版的。好，我教各位拆解一下这边的地方有一个铁片，它是勾住的，这里也有一个如果没有拆卸工具的话，我们用那个冰淇淋冰棒木材的那一个也可以，这样比较不会伤到灯壳灯座我们演示一下，这边看一下，这边然后这边轻轻一掰，会看到两个铁片在这边这里一个铁片这个往下压，往里面推灯座就出来了这个就可以轻松的拿下来这个很多人不晓得怎么拆，把这一些它的形状给它造成变形，所以你安装回去的时候会造成异音，就是这样。后续部分我有拍两个影片，是两台不同车，这两台不同车它有异音处理的方式也不一样，有的是这一边的里面它造成钢板跟钢板的结合，会产生共鸣声。另外一种方式影片里面后续影片有一台机牙，它是整个里面的它造成分离了，所以会产生共鸣声，是不一样的记得这样装回去下面两个铁环先对进去，然后轻推那就好了有的是这边造成松动没有装好，我们再重新装一下记得有的人是这样装回去这样装回去会造成那个没有办法吻合我们装看看教各位，这边装的时候推进去，你要看一下没有音这样才是真正的装回去后续影片两台各位补充看一下。好，谢谢。车友大家好，阅读灯异音我这边有分4个层次正常我们的阅读灯装上去就是这样如果要拆下来的时候，会看到这左右两侧，我们把顶棚这一边的给它一个缝隙拆下来，我们的阅读灯就掉下来如果掉下来，它会垂在这一边异音首先第一个异音大部分局部是在这个面积第二个面积它可能这边松掉了，所以会离开这一台它是整个有贴合上去的怎么弄？没有拆顶棚，首先我们手指把这个阅读灯掰下来的时候，手指在这边往下掰因为这里的钢板跟钢板有接触到网络上这边有教人家那个拆掉或锁紧的时候，这个我和胎技师已经教了很多位了。这个是拆顶棚，这是第3阶段。如果第3阶段没有处理好的话，才需要动到这边螺丝第4个是里面的缝隙，是其他的缝隙。好，我们先没有拆顶棚，我们把阅读灯拆下来，从这边往下拉。等一下如果有听到的话，嗲嗲就是它分离了，听到一声再还是有异音如果异音的话没有办法处理的话，我们才是要松动这一边首先因为你们没有办法听各位听到有没有共鸣声？再拉一下，没有了那个比较小声了，我们再拉声音减少很多，各位自己听看看。真的不行的话就要在这边螺丝。首先我们这边往下拉就好了，让它钢板跟钢板尽量分离，不要接触到，产生共鸣声。好，这样这边先处理没有拆顶棚，我们手指可以很轻松的拆下来。拆下来之后，
我们这边给它拉，不要太大力，整个拉下来，它是不会啦。但是你要有力道，慢慢检查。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装上去；有问题的话，我们拉下来再重新弄。如果真的不好的话，就是第2、第3、第4项了。各位了解吗？好，谢谢。西西车大家好首先阅读灯它有分4个部分的异音。第一个异音就是它这边玻璃了，所以你敲击这一边的话，它会有异音。第二种的原因这边有封住。其实是从这边，因为这个地方它跟上面的钢板是结合，所以从这边往下拉。第3种原因的话，你就是要拆螺丝了。之前我都有教。如果这3样都没有问题了，那就是这个缝隙里面，还有这里。不是说网络有教，这个我都已经教到很多技师了，这个合台的技师我都有教过，不见得是你拆这个再锁紧就可以了。其实它有分4个项目，如果是这里的话，你拆这里根本没有用。所以这一台GR，它是上面这一边，但是如果这边封住了，还是有异音的话，记得是这里面上面的钢板跟这里的钢板是碰撞在一起的。第3个是这里，异音阅读灯异音的话，它有分4个面，所以网络我为什么我不教？因为教这边还有的话就是这边，这样会被酸民攻击，说我乱教。好，谢谢。西西特大家好，阅读灯异音我帮他这边连住了，然后上的支撑垫这边都有加强了。让它不分离，然后这边也要上，这边里面也给它塞了，这边也给它拉下来了。这个螺丝基本上我都是不动它的，因为可以不用动它。到时候如果好的话，我会分享出去。这是我处理异音的项目，它有分4个项目。第1个项目直接这边拉下来，会听到啪啪，它分离了就没有异音。第2种异音是这里分离了，所以这边把它连起来。第3种是从里面传进来的共鸣声。第4个这边放掉锁起来，但是这个要拆顶棚，基本上都是留在最后面，所以不是单单只有拆螺丝就可以解决的，因为项目不一样。好，谢谢了。